您再撑一撑，定会好起来的。长思，薛志呢？我想见他最后一面。父亲已经在赶回家的路上了，很快就到。嘉华这些年辛苦你了，那个害死你的女人终于死了。我与薛志少年结发，相敬如宾数十载，我总以为他心中是有我的。此生平淡安稳，我早已知足，只求临终前见他一面，好好道别，来世再续前缘。老爷，夫人薨逝了。知晓了，退下吧。若嘉华能如你一般长寿就好了。傻孩子，别哭了。您虽不是我的亲生娘亲，却养育我长大，待我倾尽真心，我定然会为您风光厚葬。不是亲生娘亲？思儿，你说什么？等把你厚葬了，我便能引我亲娘的牌位入祠堂了。不，薛志呢？薛志在哪里？嘉华，那个害死你的女人终于死了。薛志，你竟然一直就在府里！当年若不是我母亲逼我娶她负了你，你怎会匆匆上战场落下病根，最后难产而死？嘉华长公主，薛志从头至尾竟然爱的是她。让她养育长思，本就是让她还债。若不是为了长思的前途，我何必跟她演这30年的相敬如真？父亲，尸首已经处理好了，不必入祖坟，抛去乱葬岗，把她葬在那里，也算让他们母女团聚了。乱葬岗，母女团聚。薛志，我的女儿在哪儿？你把我的亲生女儿弄哪儿去了？父亲，她毕竟是您的骨肉。骨肉？我从未和她同过房，哪来的骨肉？我怎会碰一个害死嘉华的人？那晚我让侍卫带我行房，不过是为了掩人耳目。那个小东西早就在送去庄子的路上死了，扔在乱葬岗喂了狗。我这一生竟是个彻头彻尾的笑话。我养大的儿子是仇人的私生子，我的丈夫是杀人的凶手。扔远点儿，别脏了薛家的地。薛志，薛长思，我真是瞎了眼。若有来生，我陈听爷定要让你们把欠我的全部还回来。我的墓前无木无名，杂草丛生，而薛家早已没人再提我的名字。我生前所住的院子早已破败不堪，我不甘心。我数次想离开，却像个笑话一样，死后都被困在这吃人的薛府。薛志和薛长思早已把我遗忘，他们父子记得的只有嘉华长公主。无期，嘉华，你等得太久了。娘亲，思儿来看您了。看到这一切，我早已麻木。侯爷真是情深，为了太君一生不纳妾。太君才去没几年，侯爷竟忧思过度，也要跟着去了。众人以为的常情，却是薛志最虚假的面具。父亲，您放心去吧，孩儿会将您和娘亲合葬，让你们再也不分开。您为娘亲付出太多，她若泉下有知，定不会再负你。薛志，你守了一辈子的人，甚至连薛长思都不是你的骨肉，你为了他杀妻弃女，最后只能落得个绝户的下场。阿竹，这些年，难道你一直都在？薛志，只盼来世不负相见。老天真会捉弄人，我竟然回到了薛志来提亲前。前世我那清冷端方的夫君，为了嘉华长公主守身如玉，竟让侍卫带她行房。上辈子我就是个笑话，这一世我绝不再嫁薛志。我要连本带利讨回我受过的所有欺骗。哎呦，
陈夫人，您家听竹那可是京城最端庄、最温婉的女子，天底下所有夸人的词儿，搁在她身上都不嫌多。端庄、温婉，为何嘉华长公主从不被这样赞美，却依旧活得潇洒？她可以，为何我不能？重来一次，我一定要换个活法。大小姐，夫人请您去前厅一趟。知道了，走吧。陈大人，您瞧，说曹操，曹操到。听竹小姐跟薛公子，那真是天造地设的一对儿。怎么是他？上一世明明是薛氏族人代为下聘，这一世薛志竟然亲自来了。听竹，薛公子，这聘礼也太厚重了，快请坐，快请坐。薛公子一表人才，又如此看着我们听竹，真是听竹的福气。上一世下聘，你薛志连个面都没露，这一世你竟精心打扮亲自上门。薛志，你这深情演给谁看？贤侄啊，咱们两家往后就是一家人了。我那2个儿子，也就是听竹的哥哥，做事勤勉，只是这官职……父亲还是和前世一样，这就开始攀高枝了。伯父所言，晚辈心中有数。2位兄长的才干，在京中早有耳闻。官职一事，薛家定会鼎力相助。好，不愧是薛家少主。听竹，你看看，贤侄对你真是没话说。他是薛家少主，是父亲绞尽脑汁也攀不上的高枝，可如今他居然对我父亲这种小人有求必应，我可能真的无路可走了。在这齐国，父母之命，权势滔天，我该怎么逃？不，既然老天让我重来，我就有很多选择。只要我足够爱自己，这世上没什么强能围死我。我循规蹈矩了多年，陈家对我根本不会设防。正好这几十年薛家主母的手段，用来让我重获新生，绰绰有余。母亲，我想去庙里求个姻缘。既然与薛公子的婚事已定，我想去祈祈福。我家听竹算是长大了，去吧。老板，帮我将这些首饰全部换成碎银。乱世出英雄，齐国这种地方只容得下一个嘉华长公主，只有秦国有女官贤明，所以秦国才是我陈听竹的生路。看见皇上的人没有？陈家大小姐离家第2日就找过来了，看来父亲也急疯了。可惜这天大地大，你们再也寻不到我了。阿竹，薛公子，你是不是在家中受委屈了？我知晓你父母亲偏心，你又是个要强的，原来这些他都知晓啊。你莫怕，等你嫁过来，我定会。没用的东西，薛志连回门都不陪你，我的老脸都被你丢尽了。哼，就算你嫁进薛家，也要认清自己的身份。前世我被夹在中间，里外不是人，他始终不曾说些什么，也不曾做些什么。薛公子，我对你无意。阿竹，你说什么？还请薛公子换我陈听竹。我已受了多年父母偏心之苦，但我今日离开，并不是因为他们。前世我守着那个相敬如宾的笑话过了一辈子，我不断麻痹自己，告诉自己你是在外劳碌，是为了我和长思，可我等来的却是一个笑话。那个被我视为甜蜜又疼痛的夜晚，原来只是一场令人作呕的骗局。那种日子，我绝不想再过第2次。我离开，是因为我不想嫁给你。不可能，阿竹，你是在跟我说气话，对不对？这不是气话。创业未成，中道崩溃。薛志给我最好的照顾，可终究掩盖不了我被他看管起来的事实。阿竹，吃点东西吧，别坏了身子。薛公子，这种强扭的瓜你吃得下去？我看着恶心。我知道你是还未进门，心中不安。等你嫁入薛家，一定会明白我的心意。看好陈小姐，莫让她出事。他竟说服了自己，觉得我是成亲后才会爱上他，所以现在才这般不假辞色。可惜他错了。将陈小姐安全送回。那时候，你是这幽暗深闺里唯一的温光，可现在，这些已经没有任何意义了。
阿竹，你怎么了？怎么疼得这么厉害？我这就去叫郎中。不必薛公子费心，惺惺作态。前世我为你九死一生，生下女儿时也没见你如此。别动了，停下！停下！原地休整！总算是拖住了。今天正是秦国使臣谢春山离京的日子。我去上个茅厕，你们在这里等我。是。小姐，你好了吗？我不知道谢春山住哪儿，但我知道这京城最繁华的酒楼在哪儿。谢春山，20岁，生性风流，传闻长公主孩子的生父可能是他，但从未有女子说过他的坏话。他是秦王外甥，是我唯一的生路。谢春山，我这一世的命就赌在你身上了。好一副富贵公子醉卧的佳境，而我却像个丧家之犬。求您救我！为何救你？我愿听候谢侯，差遣3年，做牛做马，衔环结草。想做我侍妾婢女的大有犹在，你有何特殊？谢侯，此女乃是薛某未婚妻，因闹些小病子，才惊扰了侯爷，请侯爷放人。原来是薛大人的未婚妻啊！可本侯瞧着，这位姑娘似乎更想做我的婢女。听主，跟我回去。薛大人，我只想过属于我自己的生活。薛大人这是要和本侯爷过不去吗？我赢了。姑娘，这裙子还不快喊几个伶俐的侍女过来！我的棉垫子要换了，劳烦你再给我点热水。你这女人，这种事竟也倒是不避着我。姓薛的，莫不是就喜欢你这样的？侯爷，您想多了，他未必真的了解我。姑娘，您刚才在那位小侯爷面前，怎么能直言那种事？这男女之防大过天，传出去您可怎么做人呀？若连女子最寻常之事都要视作耻辱，那这天下的女子岂不是生来便低人一等？可这是一直以来的规矩，是尊卑，是体面。规矩，所谓的规矩，不过是上位者为了更好的管束下属，给他们制造的一个枷锁罢了。那些严苛的男女之防，也不过是管束女子的枷锁罢了。你瞧，嘉华长公主能带兵打仗，先帝和国君便允许她做将军。只要利益足够大，所有的规矩就都不作数了。觉知，若非你前世给了我几十年的阔绰富贵，让我不再看父兄眼色，站得高了，或许我也看不破这些。阿竹，别出声，我来带你走。薛公子，深夜私闯，这便是你口中的礼数。阿竹，你糊涂了。那谢春山名声在外，生性风流，身边侍女成群，他绝非什么好人。他不是好人，难道薛公子是？听主，你跟我回去，以前的事我都不计较，只要你跟我回齐国，我一定会带你好。薛公子，秦国使臣包下的酒楼，连只苍蝇都飞不进来。你觉得你这般潜入，谢侯爷当真不知？他此刻怕是正躲在哪个暗处看你的笑话呢。为了带你走，这点风险算什么？阿竹，跟我回去，别再耍小孩子脾气了。薛公子，你是昏了头还是听不懂人话？我对你绝无一丝一毫的男女之情，往后请你不要再纠缠我了，免得辱了薛相的名声。阿竹，你向来贤淑，何必与我置气？难道是因为我前些日子做的那首诗？薛公子才高八斗，做的诗词没有1000也有800，你指望我记着哪一首？阿竹，你又在说胡话了。前些日子嘉华长公主殿下带兵大胜魏国，京城举国欢腾，我是一时激动才做了那首诗贺捷，你莫要误会。原来是这么回事，薛公子当真是多虑了，我从来都没有误会过。薛公子倾慕长公主之心令我动容，既然如此，
我也不是那等拆散鸳鸯的恶人。我祝薛公子与长公主殿下白头偕老，百年好合。阿楚，你怎么能说出这种话？你这是在剜我的心。薛公子的心还是留着给你的长公主殿下看吧。你若还不走，我就要喊人了。真没看出来，你到底是有何魅力，能令薛大人对你做到这般地步？深更半夜不惜以身犯险，只为带你走。陈姑娘，你就没有一点感动吗？感动？感动他夜探酒楼，想把我拐回去继续当那个听话的牌位吗？牌位？他方才那些话可句句真心。谢侯爷，您自诩悉知男女情事，难道看不出这背后的算计吗？我是薛老夫人最中意的儿媳人选，身家清白，门第不高，最要紧的是我在闺中被驯养的足够贤淑，能替他撑起薛家的脸面。老夫人早就给了他承诺，只要把我娶回家，诞下血脉，他就不会再阻拦他去追随那位长公主。他这般折腾，不过是想完成任务，再去追求他的真爱罢了。你是说，他这是在拿你当挡箭牌？他若真喜欢我，就该放手，让我去寻找真正的自由，而非像现在这般陷我于不义，又来讨要我的感动。你这是什么眼神？看得本侯浑身不自在。看毛头小子的眼神。陈厅主，你……话说回来，谢公子深夜不睡，却藏在我的房梁上，又是为何？啊，我自然是来赏月的。屋里赏月，侯爷雅兴。陈姑娘，你有没有觉得侯爷今天怪怪的？刚才瞧见你那腿脚利落的，跟见了狐狸精的书生似的。吸引一个男人分3步，第一步先让他产生兴趣，第2步再故意冷着他不搭理他。哼，本侯才不会上当。侯爷，你走路没声音吗？谁让你过来的？离本侯远点。我是侯爷的侍女，自然要过来听候差遣。本侯现在没差遣，走。陈姑娘，侯爷对你避之不及，你这侍女当得比我们都舒坦。其实，在前世我是见过谢春山的，那是我嫁给薛之的第3年。夫君，听说今日宫宴，嘉华长公主也回来了，我都未曾见过长公主，真想看看那位女将军是什么样啊！有什么好看的？夫君，酒溢出来了。朝宫收拾繁杂，有些疏神了。听说长公主殿下今日因病未能出席，夫君可是忧心朝局？我有点事情，我先离开一会儿。当时我只当他是抽身处理公务，现在看来，应该是去找嘉华长公主去了。秦国使臣到，快瞧，那就是秦国的谢侯爷，果然是世间少有的好颜色。这有什么？他那位母亲云和长公主才是个狠角色，不仅是秦国第一美人，还是第一富商。有这样的母亲在后头撑着，谢侯爷自然是这般目中无人。夫君，夫君，谁在哪儿？救我，不然现在就杀了你！是谁这么大胆子，敢陷害秦国侯爷？侯爷，您这是怎么了？您先放开我，我这就去给您找太医，绝不惊动旁人。找太医？你们那位好公主，她就在附近等着抓我，你敢去找太医？嘉华长公主，我现在放开你，你要是敢大喊大叫引人过来，本侯拼了这条命也要和你同归于尽。侯爷慎言。让侯爷在这儿难堪，与我并无半点好处。您的人定也在焦急寻找，不如侯爷给我件信物，我凭信物去找您的随从。
拿着走！敢耍花招，本侯绝不会放过你！等等，你叫什么名字？薛相夫人陈氏。本侯问的是你叫什么名字？陈听竹。你若敢骗我，陈听竹，天涯海角，本侯也绝不会饶过你。侯爷放心，我定会信守承诺。这秦国小侯爷果然有几分姿色，全然不知自己这副模样有多惹人怜爱。寻常豪门男子若是如此，多是随手抓个侍女便解决了。真没想到，这艳冠精华的谢小侯爷竟是这般反应。去假山后，你们侯爷在哪儿？多谢姑娘，快去找侯爷。后来，那位不可一世的嘉华长公主突然病了1个月，直到秦国使臣离京，她才痊愈。想来是被陛下关了禁闭。宫宴回来后，薛之像失了魂似的，发了好大一顿火。滚！都给我滚出去！现在终于明白，那晚薛之应该是在嘉华长公主那里受了气。动作快点，准备渡江。是。渡过这道坎，便是秦国，那是我的心神。陈姑娘，快上船吧，再晚潮水就偏了。多谢侯爷。站稳了。陈听主，阿主，阿主，你回来，你想要的我都给你。薛之，你这副幡然悔信的样子演给谁看？你若是早就发现了真相，那便是最残忍的捉弄。侯爷，走吧。好，起帆。我的动作干脆利落，没有半点留恋，一如前世魂魄消散时那般毫不犹豫。薛之或许早已发现，我也带着前世的记忆，只是他一直不敢相信，更不愿相信。薛之盼着我，一如前世那般懵懂无知，这样他才能有再来一次赎罪的机会。不过他想象不到，我已经经历过一世，又在他身边飘荡数年，看尽了他所有虚伪。停下！别把我和他葬在一起！停下！父亲，母亲，孩儿今日终于成全了你们2位。母亲，陈氏虽不似你这般经才绝辈，但他毕竟在府中养育了我多年。陈氏，我疼了一辈子的儿子，到头来只肯唤我一声陈氏。母亲，这么多年，父亲心中始终只有你一人，他不曾给过陈氏半分情谊，甚至连死都不愿见他。若有来世，你可否多看父亲一眼？不是这样的，长思，你闭嘴！不是这样的。堂堂薛相，放着皇室领储不去，天天钻着乱葬岗做什么？阿主，阿主你在哪儿？是我错了，你回来见见我好不好？死后的这些年，你倒是念起我的好了。怎么？嘉华长公主在地下没给你好脸色？阿主，阿主，别丢下我！阿主，死了都不让人亲近。薛之，你这辈子活得卑鄙，上辈子活得可笑，这种深情真叫人恶心。梦终究是梦，离了那块埋骨之地，你连纠缠我的资格都没有。总算是到秦国了。姐姐请留步。侯爷这是怎么了？陈姑娘你还不知道吧？齐国的嘉华长公主到访，在大殿上指名道姓要见咱们侯爷呢。嘉华长公主，她见侯爷做甚？听说那位公主听闻咱们侯爷貌美如，说想一睹风采，领教领教。貌美如花4个字就这么烫嘴吗？我随你们一起进宫。这就是嘉华，让薛之记了一辈子，
念了一辈子的女子，身段窈窕，眉目含情，一看就是个以色示人的主儿，难怪能让那么多男子念念不忘。你看，其实身为女子，像她这样活着，虽然招人怨，倒也比后宅那些活死人要强得多。陈姑娘慎言，怕什么？你瞧咱们小侯爷平时里名声响亮，可真遇上这位，倒像是个没见过世面的。嘘，陈姑娘小声一点。侯爷平时那是假风流，装腔作势给外人看的。嘉华长公主才是真风流，这殿内的俊俏后生，怕是早已被她尝了个遍。陈姑娘别说了，难怪不得薛家老太婆宁死都不让薛之迎娶嘉华。嘉华，你坚持住，只要我薛之在一天，就绝不让这孩子受半点委屈。薛之，我身份尴尬，这孩子若是留在我身边，必死无疑。你曾许我正妻之位，却还是娶了陈家那个木头。嘉华是我的错，你放心，我定会给这孩子一个名正言顺的身份，不会让他吃苦。真是早产也在今日。当年你怀了不知谁的孩子，无法成亲，只能找上那个一直舔着你的薛之。薛之那个蠢货，居然还觉得自己是救世主。我敬你敢活出女子的伎俩，也怨你毁了我的女儿。但我真正恨的是薛之，明明是他自己无用，做不到承诺，却怪到我头上，加害于我。听说原本齐国派来的使臣可不是这位长公主，怎么变了？大概是因为薛之没在那边眼巴巴的求娶，而他腹中又有了孩子，这才领了这出使的差事避风头。哈哈哈哈！嘉华，这便是孤最得意的外甥春山侯谢春山。长公主殿下，久闻春山侯美名，今日一见，当真是名不虚传。本宫瞧着，竟有些恨不得日夜留在身边欣赏了。长公主殿下自重。侯爷，手要掐流血了。他算个什么东西，竟敢如此羞辱本侯！这种情况我以前也遇到过，虽心中恶心，但不至于此。他那是想要恶心本侯。他还要在秦国停留数日，照今日这架势，他怕是不会轻易放弃侯爷。若让他继续纠缠，秦国的脸面怕是也要丢尽了。你既然看得这么明白，可有法子甩掉他？妾有一计。说。长公主殿下，这几日追的本侯这么辛苦，若你真这么喜欢我，本侯也不是不能考虑，我可以勉为其难娶你。陈姑娘，侯爷疯了吗？嘉华长公主可是齐国的定海神山，怎么可能嫁入秦国？她没疯，只有这样，嘉华才会为了两国的颜面选择退缩。谢侯爷，听闻你万花丛中过，折花千万朵，怎的今日却突然守起规矩来了？本宫要的是露水姻缘，怎么，侯爷是瞧不上本宫这枝花，还是不敢折？你，他疯了吗？这时候居然还要找露水央缘？我原以为他只是生性好色，没想到他竟如此疯狂。我自诩这辈子已经看透了这世间的枷锁，但也绝不会做出这种事情。不知廉耻！谢侯爷，你就这么走了吗？回府，出大事了。我的担心是对的，这疯女人谢春山根本应付不过来。快瞧，是长公主殿下归京了，当真是秦国第一美人，连这满院的牡丹都叫她压下去了。不仅是第一美人，更是天下第一富商。你瞧那些礼物，随便一件都够咱们活几辈子了。嘘，侯爷正闹脾气呢，千万别触了眉头。春山，娘进来了。这位长公主虽在秦国呼风唤雨，在儿子面前却如履薄冰。你回来做什么？有什么事？娘刚回京，特地给你带了些礼物，都是你喜欢的奇珍异宝，还有东西送到了，人可以走了。好，娘这就走，你自己多保重。
这是春山新收的侍女，奴婢陈听竹，见过长公主殿下。陈听竹倒是个胆大的，方才本宫与侯爷争执，你竟连眼皮都没眨一下。侯爷与殿下是至亲，奴婢不敢妄议。聪明，这侯府的闲话多，能守住嘴的不多。听竹，你若有意，待你与春山的3年之约一到，可直接来长公主府找我。谢殿下提点，奴婢记下了。果然不能小觑了这位长公主，侯府的风吹草动，她怕是了如指掌。在她眼里，谢春山是唯一的软肋，而对旁人，她可是那条翻云覆雨的巨龙。陈听竹，你可真行，本侯还没死呢，你就忙着找下家了。你是吃着碗里的，望着锅里的，觉得本侯这尊庙太小，容不下你这尊大佛？侯爷言重了，长公主殿下不过是随口提点，奴婢并未应允。并未应允？我看你是巴不得赶紧把这3年熬完。还有，上次你出的什么馊主意？本侯在大街上丢尽了脸，这笔账本侯还没找你算呢。嘉华长公主行事之乖张，确实在妾身预料之外，是妾考虑不周，请侯爷责罚。责罚？好啊，去顶着一碗满水在门口站着，水要是洒一滴，今晚就别吃饭了。这陈姑娘也真可怜，侯爷这明摆着是在撒气。可不是，这么大日头。不过你瞧，陈姑娘这身段，顶着碗竟像画里走出来的。练这个我可在行，前世教习嬷嬷的鞭子，可比侯爷的眼神毒多了。这天儿突然再热得很，本侯这手都酸了，缺个扇风的侍女。那个，你要是站不住了，觉得累了，就求本侯一声，进来扇风。谢侯爷体恤。侯爷，奴婢在这儿呢，奴婢劲儿大，扇得风凉，您快回屋，奴婢给您扇个够。这天儿凉快的紧，侯爷怎么还让丁大姐在那猛扇？瞧侯爷那脸黑的，这么神，怕不是冻着了。他哪是要扇风，分明是想给我递个台阶下。啊！陈姑娘，你这才站了多久啊？怎么就软了？我以前在田里干活，顶2箩光谷子都能走10里路呢。真没用，站不住了你不会求饶吗？难道本侯在你们眼中就是个不近人情的昏主？侯爷息怒，奴婢知道侯爷向来心软，是这世上最好的主子，是听竹的大恩人。哼，那还用你说？本侯的名声向来如此。若能一直这样安稳，倒也不错。只可惜他这样心善意简的人，偏偏成了疯子眼里的棋子。好，本宫看上的能跑到哪儿去？搜，每一处草丛都给本宫翻过来。带人往西边跑，闹出动静引开他，快！是陈姑娘。怎么热成这样？明明……滚！不许碰我！滚开！侯爷，你看清楚是我，留在这里不行，我得带你到别的地方。这时的情况竟比上一世糟糕数倍，看他这反应，难道他曾经受过？不，现在不是想这些的时候。陈听竹，你在做什么？我在带你离开。封锁雅卷，连只苍蝇也不许放出来，若有反抗，格杀勿论。是。娘亲，谢春山，你平时那副张扬跋扈的样子，原来都是演给人看的。这梦里喊出的救命，到底是替谁喊的？殿下恕罪，侯爷现在谁也不让靠近，只要有人上前，他便自伤。微臣实在是无从下针呐。这是清火的，听住，你去试试。奴婢尽力而为。侯爷，是我。滚开！我不需要你来救我，我需要你的时候你在哪里？现在假惺惺的来对我好，我不需要你的任何东西。虽有预感，可真的听他亲口说出来，原来这才是他恨云和长公主的原因。为什么？为什么没人来救我？为什么？
陈天竺，你是来救我的吗？你说话呀！你是来救我的，对不对？我不是来救你的。殿下，谢春山，我救不了你，我连自己都救不了。在外人眼里我富贵安康，可实际上就是个笑话，就像梨园戏台上演给别人看的剧目。华美富贵的锦缎下盖着一地狼藉。前世的我没有出息，不敢掀开看，只能拼命麻痹自己，直到那些安撒全摊在我面前。所以，连你也要放弃我吗？谢春山，万物一府，生死同状。这世间所有的痛苦，本质上都是阻挡你前进的绊脚石。你若是被他们绊住了，被他们消耗了，那你这辈子就真的废了。我想要的，我会自己去争取，我不需要任何人来救我，我会救赎我自己。而你也该如此，能救你的只有你自己。旁人能救你一时，救不了一世。只有你自己亲手解开心上那道沉重的枷锁，你才能真正摆脱心中的梦魇。想必你已经猜到了珊儿恨我的原因了。是，我这长公主的名头再响，有些事终究是护不住。侯爷平时的风流，看来只是想搭建一个外壳来保护自己。他那会儿还小，我四海行商，常年不在家，他一个人在家受了不少苦。所以他长大后就装作一副嚣张跋扈的样子，成了这京城里风流名声在外的谢小侯爷。风流不过是他给自己搭建的一层外壳。春山平时做出的模样，是为了吓退那些想害他的人，也是为了麻痹他自己。后来他说他原谅我了，可我知道他心里没放下，只要我一远行，他就会跟我发脾气，闹别扭。怪不得侯爷对嘉华长公主的反应会如此剧烈。嘉华，他以为这是在齐国吗？竟敢在我的眼皮子底下做这种事情！殿下，不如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。陈听竹呢？叫他进来。回侯爷，陈姑娘3日前就跟着长公主殿下启程了。走了？她倒是走得干净。长公主说，陈姑娘聪明内敛，留在侯府当差委屈了，要带在身边亲自教导。陈听竹，你是为了不让我尴尬，还是为了你那通天的前途？原本我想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，不过谁知这个嘉华生性贪玩，自己遭了盗。太医去的迟了些，胎没保住，命倒是捡回来半条。殿下，嘉华长公主这几日疼得不得动弹了，齐国那边派了人来催，问太医为何还不进去。急什么？告诉他们，就说药材还没配齐，让他们再等几天。嘉华，没想到你竟落得这般下场，不知道薛之知道后会是什么反应。听竹在想什么？是舍不得齐国那个薛家吗？不是，只是在感叹世事多变，一夕之间便可定生死。嘉华的事我已经派人宣扬的人尽皆知，他回齐国怕是没好果子吃。殿下，嘉华那种人生性自私刚硬，流言蜚语虽然难听，但只要他手里还握着兵权，这些东西就伤不了他的根本。你倒是看得通透。齐国的人马已经到了京郊，领头的是个叫薛志的。那就是齐国最年轻的丞相薛志，果然生了一副好皮相。英雄救美，这机会他等了一辈子，如今倒是如愿以偿。祝愿他能守得住那朵残了的花。不瞧瞧他了？不瞧了。咱们去魏国的商船快启程了，比起看这些戏码，我更在意那里的情报网。你瞧瞧，不过是跟在云和长公主身边5年的侍女，如今竟也是3品官员，跟咱们平起平坐了。这种靠长公主强捧起来的女人，懂什么处世之道？走吧。外界的舌头长在别人身上，官印握在我手里，走哪条路不是靠嘴说出来的？文官清流的赞誉，买不来我的财富，也坚强不了我的体魄。齐国，我回来了。大人，齐国那边的人已经候了3个时辰了。听闻齐国近2年屡战屡败，如今对咱们秦国可是敬畏的很。前些年嘉华长公主病退，齐国再无利剑。齐国小臣恭迎秦国使臣陈大人回国。出发。
老大，你瞧，那是不是厅主？怎么可能？厅主在外面漂了5年，怎么会成秦国的3品大人？真是奇了。下官瞧着这位陈大人与5年前薛相的未婚妻有些相似，那女子也叫厅主，这怎么可能呢？陈大人可是秦国的故古，怎么可能与薛相有过婚约？确实有过，真是缘分呐！薛青这5年来一直未娶妻，陈大人也未嫁人，这真是天意啊！天意，国君厚爱了。臣觉得女子当先立业后成家，如今常年在外奔波，怎好再拖累哪家男子跟了我，平白守了活欢？陈卿何出此言？你若肯舍了秦国那些风餐露宿的苦差事，回到齐国，孤愿为你破例一次。陛下，陈厅主乃臣之亲女，臣当年早在薛家下聘时，就将她许给了薛大人。这儿女婚事向来是父母之命，媒妁之言。正是，陛下，家妹年幼无知，逃婚在外，如今既然回来了，理应认祖归宗，按婚约嫁入薛府，全了陈家的名声。认祖归宗，全了名声。陈大人，孤与薛老太君私下也有过交换，老太君早听说陈家有女才华横溢，与孤之想不谋而合，特意写了这封信给陈大人。老太君信中说，期盼我入薛家，说我是这世上唯一有资格做薛家妇的人选。厅主，老太君如此抬举，那是咱们陈家祖上积德，你还不快领旨谢恩？阿竹，你笑什么？笑这世事无常，笑有些人记性确实不太好。陈大人，你乃至纯至孝之人，必然不会违逆父母之命。依公看，不如今日就将这亲事定下。陛下圣明，臣这就带女应下。薛大人，您这是做什么？薛青，你这是何意？臣不同意这门婚事。不同意？薛志，你知道你在做什么吗？陈大人如今是秦国重臣，功在千秋，臣自视卑微，配不上陈大人。这一刻，他的背影竟然跟我记忆中那个做了我一世夫君、清冷高傲的薛志重合到了一起。只是那时候跪着求活的人是我，而现在跪着认错的人变成了他。阿竹，薛相深夜造访，若是被齐国御史瞧见了，怕是要参你一本。阿竹，你走后，我的梦里一直只剩下你决绝离开的背影。薛相的梦与我何干？厅主，相伴一世，我竟等到了那一刻才明白，我根本舍不得。阿竹，你回来我身边，这一次我绝不负你。薛志，你爱的从来不是我，你爱的是那个为了你操持家务、安分守己一辈子的薛夫人陈氏。薛志，5年了，在这5年里，你有没有在哪一个午夜梦回时想起过我的女儿？怎么想不起来了？也难怪，她不是你的骨肉，你记不起来很正常。阿竹，就因为你没有娶到佳华，所以你要选择这样报复我。我想问，我做错什么了？所以，厅主，你这辈子再也不会原谅我了，是吗？阿竹，孩子我们还可以再有，只要你留下来，我们可以重新开始。你原谅我一次，就这一次好不好？你想让我原谅你？等哪天你亲自去到九泉之下，问问那个枉死的孩子，若是他肯点头，我便原谅你。阿竹，难道连补偿的机会你都不肯给我吗？补偿？薛志，你还没明白，这事是你的折磨，不是你的恩典。薛志，这一世，从我跳出薛家火坑的那一刻起，我的人生就与你再无半点干系。躲什么？出来！陈大人，谢侯爷这副打扮，倒真是让本官大开眼界。深夜至此，有何贵干？我是来提醒陈大人的，齐国丞相深夜密访，孤男寡女共处一室，别叫那些别有用心的人钻了空子。陈厅主，你笑什么？我跟你说正经的。我是笑侯爷这易容术，您觉得就凭这2撇贴歪了的胡子，我便认不出你了？当年你在酒楼外救我，那是我新生的开始。无论你如何变，我怎会认不出？谢春山，
你方才就该让他滚远些。那姓薛的居然还敢缠着你，我看他就是不自量力。侯爷说的是，他算个什么东西？一个齐国的丞相就敢在我的眼皮子底下玩这种神情戏道，我方才就该带人冲进去打断他的腿。侯爷威武。还有那个齐国皇帝老糊涂了，居然想把你留在齐国。陈厅主，你有没有好好听我说话？听着呢。侯爷继续。你少在这儿敷衍我。我问你，5年前你趁我昏睡未醒就跟着我娘走了，连声招呼都不打，你是不是故意的？侯爷觉得呢？陈厅主，本侯大发慈悲，原谅你5年前不信守承诺一走了之的事了。今日我就问你一句，我终日周旋算计，一身污浊，怎敢惊扰这般美好？侯爷，这5年，奴婢守在长公主身侧，终日与刀哥算计为果，在权势面前，所谓的心动，不过是浮华泡影，与长公主的独子纠缠不清，对本官的前途而言，有百害而无一利。也是，像我这样的人，一定是觉得脏，对吧？谢春山，你明明知道这招最敢用，在讨我怜爱时，将最疼的伤疤撕给我看，让我深陷其中。到底是我一厢情愿，明知道你是在利用我，我还是像个傻子一样偷偷溜过来，只为了看你一眼。是我太蠢了，在陈大人眼里，我谢春山不过是你平步青云的一块垫脚石，对吧？侯爷这般尊贵的人，何苦在我面前演这种苦情戏？将这封信呈给齐国国君。大人，您这信上说，您自幼顽劣，与陈家早已断绝往来，不愿因私情拖累故土。这次我要父亲他们知道什么叫因小失大。陛下若知道陈家留不住您这样的重臣，定会迁怒。陈家父子的仕途，怕是到头了。断绝仕途对他们来说才是最大的惩罚，这很公平。侯爷，这是秦国医馆那边送来的，说是陈大人给您的回礼。这是阿竹亲手做的。送信的人说，陈大人说，这原本应该是属于你们的女儿。阿竹，你还是在恨我，你这比杀了我还要难受。长思，我曾以为他是望女儿多思好学，死后才知道那是他的长相思，是他悼念嘉华的注脚。御风，意为御风万里，我要他这一世自由自在，不再被任何人困在后宅方寸之间。御风，若是还想做我的女儿，这次母亲定会护你一世平安；若是不想，我亦不愿。只盼你世世安好，不再入这皇家薛府。陈大人，这是国君特授的监察司大印，此职监视各国动向，直达天听。除了陛下，您无需向任何人行礼。权臣，这才是我该走的路。监察司办案，只有雷霆手段，不需儿女情长。我要你们成为陛下的眼睛，更要成为这5国暗卫的利刃。誓死效忠陈大人。大人，齐国绝密密报，嘉华长公主自缢了。自缢？自从小产伤了根本，他便再也拿不起枪了。齐国皇帝防他如防贼，他在府里声色犬马，却连大门都出不去。意料之中，对他这种人来说，平庸的活着是比死更可怕的绝望。嘉华，你这一世终究还是败了。可惜了嘉华长公主，她可是做到了齐国女子的顶峰。若他是个男子，凭那份资质，问鼎天下，一统5国也不是难地。顶峰又如何？在那齐国国君眼中，他既是利剑，也是威胁。他用他，更惧他，怕他否极失臣，更怕他功高盖主。可他手握重兵，难道就没想过动过心又如何？这齐国朝堂有多少官员会心服一个女子？但云和长公主不一样，她不求一枝独秀，而是将恩德惠及天下女子。大人的意思是，若长公主有朝一日想要那至高之位，若真有那一日，会有千千万万个我和其他女子，成为她最坚实的后盾。大人，齐国都城已陷，国君有旨，齐国余臣若有才华者，皆可招降。那薛志呢？国君知您与他的旧怨，比起一个降臣的才干，国君更看重您的心愿。这事
国君赐下的毒酒。你终于来看我了。薛之到最后一刻都不舍得闭眼，这是我最后一次在他面前转身，每一步都是跨越，这一次是放下。厅主，多谢你的救命之恩。大人今日总算要归家了，你瞧瞧，小侯爷都在那儿站了半个时辰了，也不嫌腿酸。这些年为了监察司的职分，我与他聚少离多，如今齐国已灭，往后应该好多了。陈大人，请吧。本侯的手臂可比那冷冰冰的下马石软和多了。侯爷这辈子不求实职，倒是在这下人干的活之上越发精进了。外头那些老十字的权势财富对我来说没什么用。本侯这辈子只要把你这主爱的陈大人伺候好了，比当齐国那个劳累致死的丞相可强100倍。怎么去了这么久？薛志那杯酒值得你耽搁这大半日。本侯在家里点心都放凉了3回。薛家的牌匾塌了，陈家的人也降了。谢春山，我要的东西都已经握在手里了。这将是最后一次，那些地方以后再也不去了。这可是你说的，拉钩。这一次一切圆满，恣意流风，翱翔天际。